最近 SOMI 发行了自己的个人专辑 SOSO， 让他终于证明了自己的 solo 实力。作为很早就在娱乐圈有了名气的他，当时作为 TWICE 师妹组合一季出道组预备成员的 SOMI 退出 JYP 的消息引起了很大的话题，这是为何呢？这个原因多年来一直困惑着很多粉丝，但是最近 SOMI 也说出了背后的真实原因。在最近的一次广播中， SOMI 首次透露了他决定转行并以 solo 艺人身份进行宣传的原因。10月6日， SOMI 在 YouTube 频道上上传了最新视频，中表现出了最近回归的欢快心情。在视频中， SOMI 宣传了他的新专辑 SOSO， 并讲述了他在 JYP 娱乐公司找到新东家之前的经历。特别是 SOMI 在2015年参加了选拔 TWICE 成员的真人秀 Six Change 后，人气迅速上升，但不幸的是他没能晋级，在最后一集中被淘汰，排在第九位。第二年，他加入了 Amateur Produce 101，并成功获得了第一名，成为女子组合 IOI 的核心成员。然而，在2017年，这个项目被解散了。不过，直到2018年离开 JYP 之前，人们一直对他加入 JYP 队下的下一个女子组合抱有很高的期待。在当时的节目中，李永贞向 SOMI 提起了这件事，他也首次说明了情况。SOMI 哈哈大笑地说：“以前从来没有人问过我这个问题，每个人都很小心，所以他们不会问的。”李永贞回答说：“我会毫不惊慌地问问题。”并询问了 SOMI 离开 JYP 的真正原因。 SOMI 说：“我认为我在 LI 之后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活跃过，这就是我转到 YG 的原因。”当李永贞问：“你不后悔吗？”SOMI 坚定地回答说：“从来没有。”并表达了对现在的公司的喜爱。 SOMI 还补充说：“我对现在的子公司 The Black Label 在待遇、环境、收入等方面百分百满意。”另外，当被问及为何要以 solo 歌手的身份出道时， SOMI 微笑着回答说：“这是我的梦想。”他开玩笑地说：“没有其他练习生可以组团出道了，因为整个公司都有自己的团队，新公司就只有我一个人，自然就成了 solo。” 另一方面， SOMI 也证实了他与 JYP 前合作艺人，尤其是 TWICE， 仍然保持着密切的友谊。当永贞问他关系密切的名人时， SOMI 只选择了 TWICE。 SOMI 说： TWICE 的成员他们仍然是好姐妹，除此之外没有什么特别的，我没有朋友。所以说，在 SOMI 看来，他离开 JYP 的原因就是被冷藏了，因为他的光芒太过锋利，这是 JYP 不希望他在女团中出道的原因吧。 JYP 可能不太喜欢个人主义，因为他们不想让组合重蹈 Miss A 的覆辙。而且 SOMI 在2017年1月31日结束 IOI 的活动，回归 JYP 后出演过音乐节目和综艺节目嘉宾。另外， SOMI 还担任过 Produce 48的特别 MC， 但现在表达的是公司什么都没有让自己做。 SOMI 退出 JYP 的时候有传闻说是因为公司不能容忍其个人问题，但现在 SOMI 说是 JYP 的问题，所以引起很大争议。对此大家怎么看待 SOMI 的回答呢？欢迎留言爱豆韩娱社，每日解说最新韩娱，欢迎点赞和订阅哦。